爆米花了。今天我们要去哪里？航道露营区 ，Let's go！ 我想要是在 Seven 休息一下下，买一下东西。7在这里，然后这边是内湾老街的里面，这里面是内湾老街，然后我们先在旁边的 7买一些冰块跟饮料。Go！ 那冰块在哪里？冰块。你爱卡不？先进去。我们到了航道休闲露营区，欢迎光临。这里也太颠簸了吧！这个是真的是开进来这一段真的超颠簸的。我们的第二路航道露营区，今天搭得很完美。哟，撞到！今天的桌子搭好就长这样，新桌子。哎 ，hello 一下好不好 Hello。你要讲什么？我们这边是哪里？航道露营区，航道露营区。对，好棒哦！那今天的天气超级好，太阳超大的，而且也很亮，热死人的。像我们新的卡式炉，你在某某放入的，买盐湖的黑武士，然后送一个烤盘，不粘锅烤盘。那不粘锅烤盘还蛮有质感，这样子。然后底部可以这样这边是可以装水，然后你刚刚是烤肉沥油下去之后，那个烤盘会掉进去。哎呦！然后口袋对。哇，看那个声音，哎，你太帅了，你看超帅的。好了，露营吃什么？今天要吃什么？咖喱乌龙面。因为是露营，所以我们先用调理包。有咖喱，还有牛肉。没有，这是鸡肉口味的。哦，我还有鸡肉。它水滚了，我就加一点洋葱，增加它的甜味。然后另一半清水，我们就是下乌龙面。好了，刚刚好。滚了滚了。好啦，对于今天的好吃吗？午餐我们的咖喱乌龙面，美味。肉真的是没在客气的大块。调理包哎，调理包。想知道什么调理包？给你们看一下。我记得这调理包几？之前不是珍藏购的。对啊，这个牌子的调理包，便宜，好吃。这个也没有业配啊。肉给的很大方。对。哎，肉很嫩呢，要求我。露营下午茶吃什么？爆米花。这是爆米花，我们要挑战奶油爆米花。爆米花，我觉得它会失败。
我们先来，那个盖子要等一下要准备好啊，先抹奶油这样子，对啊，而且剪块，要一块，就是对，比较这一块，这个剪刀来，剪我们要开始我们黑暗料理了。开中火，然后一直给它拉，然后让它爆开的时候就可以了吧。来，我们炸完爆米花了，它稍微会有一点点，我觉得会有一点小失败，因为不知道可能第二次会更好。还有一些就是没有爆开而会掉。等一下，夕阳一定很美。我看一下羽毛球，哎，另外一个人不见了。这一区的话是 B 区，这边是 B2， 我们搭的是 B2， 有石板的，然后 B2 它总共五个帐，然后 B1 也是5个帐，这边是 B1， 然后这边是 B2。好，我们下去其他的地方看一下。从下面这边开始走下去的话，这边是厕所。洗澡地方。太阳，哎，这风景真的很好呢。你看日落，等一下要下来。这边是几帐？这是 A 的，在 A 区。A 区的话也是比较多的帐，这样。然后这边是厕所，然后做事的，做事两室蹲室，现在这3间蹲室，然后上面都有这个标示浴室。就是有附一个桶子这样子，然后你可以放，大致上是长这样子。浴室我个人觉得算干净哦，算蛮干净的。你看这边有路人，好专业，在锯木头，超强，好巧哦。男女的话就是这边是女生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男生的啊，一样就是都是跟女厕的间数是一样的。这样，从这边走下去的话，厕所这边走下去的话，就是我们的西区。西区的话就是会有雨棚的，这边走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我们看一下画面，然后看一看，然后就滚下去了，也是有可能的。这边雨棚区，快速走下去。然后雨棚区的话就是2帐而已，然后这边的话几帐，应该是5帐。对。哇，哎西区的风景很好哎。从西区这边走进去的话，其实它的洗手台的地方啊，蛮多的，几乎是每一帐都有。然后这边是芬多精的森林区，森林区的话应该是没有办法搭，但是就是提供给你们散散步啊，走走路啊。要散步的，对，这还蛮漂亮的。你看一下，这样子看，就知道这边多美。有小溪，哎，这边走过去吗？我有点。我刚刚看到有人走过去啊。有人走过去吗？
好吧，我要挑战。哎，这个是你拿着好了。对，好，你拿，我平衡不是很好。好了。究竟会不会直接掉下去呢？还可以啊，你都快到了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没有，你确定你要走过去？不要了，我没有要跟着你啊。哦，对啊，那边是可以玩水的地方。妈妈带小孩打羽球，这样我们其实离洗手台很近，大概这个距离。其实我们今天搭的其实挺完美的。陈妍希看这边。你说 hello， 好的，好，没有拍你了。晚上准备开吃我们的火锅，看一下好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我要怎么看啊？这家越来越大，你越来越大。要小是不是？小是转哪边？晚上是小。啊，小的。这样子可以了吗？我们来香菇鸡汤跟麻辣鸭血。然后我们这边是吃烤肉。来，我们的第二路，这边是航道露营区，2位小朋友都忘记讲。耶！刚刚某个人呢，就是小板凳上面呢放一个湿纸巾。然后啊，来小板凳，来形容一下如何形容那个很好笑。湿纸巾给我上湿纸巾，就这个大小湿纸巾，就这个大小。需要上小板凳吗？上小板凳，小板凳，就这个小板凳，这样子。然后颜色是不是很相近？就这样放上去而已，放在这里，就放在下面而已哦，就这样而已，就是这样而已。放在地板上，放在地板上长这样而已。然后他站在椅子上面。这样子，他说我找不到，你有看到小板凳吗？你有看到小板凳吗？我说不是拿出来了吗？你有看到小板凳吗？你有看到小板凳吗？我说，然后我爸就说小板凳不是在那里吗？他就在比这里，不是在这里吗？然后我妹说是已经把小板凳给遮住了，我就问合情合理，我就问那怎么办法把小板凳遮住？这个大小跟这个大小。遮住，这叫遮住。来，颜色相近，融为一体，就变成大湿纸巾。OK， 我们原谅他，他眼睛啊脑雾，眼睛脑雾，对，都是 COVID-19 的害处。阿姨讲中文呢，阿姨要讲那个台语啊，我就看片怎么剪。我哪有讲台语？我不是说杏鲍菇，杏鲍菇，杏鲍菇啊，杏鲍菇，这爬进去杏鲍菇，那个香烟都出来了，杏鲍菇。我们来看看我爸爸来表演，充气影子，可能要跑起来了。不要一走就，他没有那么好笑，他走得好快啊！没有啊，我觉得好快。姐夫他真的。啊，爸爸你不要用了，因为我觉得他没有很好快的。来，换我表演。这嘛风你就来转啊！对啊。呐，无你讲你硬会到风入面无可能啦。伊主要是这嘛风你转起来，伊中啦。好，那转了。
去跑那个空气椅子，在前面的空地来回的奔跑，你这样像卖黑咕啊，超喘。晚上的营区。我们下次见，赶快来这边拜拜啊！拜拜！哇，天气超好。说完结束回家，我们跟沙坑区道别了。哇，玉真的是很臭。你叫什么？哇，等一下录进去。挖沙的气。我的天哪，这边超一样，回去的路程一样，同一条路就是颠簸。就是一直晃到一个极致。哎，怎么没有了？你打开来就有，因为你按掉。没关系，我们自问自答。你们一定很好奇我们为什么突然开始露营吧？而且还是直接跳车路。我们是看那个什么，那个谁，大叔时光大叔，大叔时光，整个直接入坑。对，那一直看那个频道，一直看，然后就觉得好像很好玩。